个白沙屯玩水，好开心哦！看风景这么的美呀！看爸爸在这边，哇，你看还有风车哦。这个是文志跟秀美婚纱照的地点哦，就在这个风车下面。今天的海水退到很后面艾珍不可以吃。呸呸呸！呸呸呸哦！艾珍那个不可以吃。脏脏。弄掉。那个不要。特别是回家来。好，看爸爸跟妈妈的观念不太一样，不过没有关系，宝宝玩的好玩就好啦。耶！艾珍下一个。下一个。开心哦！好玩，都喜欢带艾珍来海边玩。拜拜。